们是恰健新钢琴，在台北市万华区莒光路148号。今天为大家介绍这台 NO K8，这台也是我们未来要销售的钢琴。那前几天有客人说，想试这台钢琴，但是我们这边只要钢琴有受潮，有任何问题，我们一律无法贩售，一定要修复完整才会上架给客人看。那我跟客人讲这部琴的受潮的问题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一般正常的钢琴如果有受潮，我们会先把这个托带拆掉，这边托带已经拆掉，然后踩左边这支踏板也可以。踏板的话可能效果没有那么明显，那我们去推这根杆子，好像停到外面不会回来，那有什么差异性呢？你看它回来很慢。如果停到外面不会回来的琴键呢，我们再弹，它打不到我的手，有发觉？那如果今天正常的钢琴，我们这样弹，它每一下都会敲到我的手，而且都会回来。OK， 那我们今天为大家介绍怎么修复这个琴键。钢琴在这零件修复这零件大概有88乘以3，大概264个，对，264个。那我们先把螺丝拆掉。然后以前的日系钢琴，卡哇伊其实跟雅马哈其实维修方法基本上是一模一样，它也是用1字起，然后它也是全原木，不会有塑胶，所以你不要想说，我们今天买回去会有坏的问题，那我们先把它拆掉。然后我们现在测试，它受潮琴键的话，它这个东西会很硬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样放它都不大会动，去撞它不大会动，那再把它受潮，先把它拆掉。然后受潮零件呢，我们就是换里面这个芯蕊，稍微黑黑的锈掉了感觉 ，OK。那我们会叫一个新的芯蕊进去。由于新的芯蕊不一定跟它完全吻合，所以我们必须先做测试。要把这个 center pin 插进去看看插不插得动。OK， 都插不动，那我们要去扩孔。然后去测试它。测试到什么程度呢？一般人就会觉得说，其实我们很多维修技师会觉得说，我们今天求方便，喷润滑油。其实这种里面不能上油，你一上油的下场就是它可能当下是好的，但是过2个礼拜之后就直接卡死，会比现在还更难修复。为什么？你上油之后很难去抓它的摩擦值。我们先修好了，手轻轻摸就会调动。那我们再来测试看看。这边还是有一点点紧，我们来做手一滴滴。OK， 好，修好了就是它会这样子不会动，刚好就停顿。OK， 那我们把它装回去，把多的剪掉。钢琴维修其实最麻烦是我们的工很复杂，不要看修那么简单，5分钟，88个零件乘以3倍，然后每个再修5到10分钟，你看要修多久 ？OK， 我们现在修好了，装回去的时候，看到我们这样轻轻碰它都会动，而且动得很明显。轻轻打都会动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把弹簧铺装回，声音很明确。好，我们现在打击时要对到3条弦，一定要对到3，然后左右缝隙不要差异过大，因为其中5型不可能像弦性一样设定那么好。OK， 我们这次修好了，弹奏很正常，然后我们看，它会自动回来。那其他还有很多次，你看到它只要回来不平均的都是受潮的琴键，所以我们每次都要修。OK， 先为大家介绍到这边。如果需要看钢琴，可以来台北市莒光路148号，记得先电话预约哦。OK， 大家拜拜。